因为疫情4年都没有回过国了，今天我终于要回国了，心情好激动啊！这次我订的是国泰的航班，从香港转机到杭州。我先到浙江省办点事情，然后再到东北去看妈妈。现在是洛杉矶时间凌晨12点，机场好多人，好忙碌啊！我也喜欢坐这种晚上的航班，因为睡一觉就可以到目的地了。现在还有大概15个小时，我就到国内啦。看这边安检，这边也是人特别的多，队都很长的。来到中国第一天，我就去义乌国际商贸城逛一逛。这里的小商品是走向全世界的，我们在国外买了很多 Made in China，都是从这儿发出去的。据说没有东西是在义乌买不到的。我在这里逛了2天之后呢，我发现卖头饰和卖首饰的地方是最忙的，每家都忙着打包发货。其他的一些区域，我去的五金呢，还有小家电、小电器类的这些市场就没有这么的忙。这个市场实在是太大太大了，我逛了2天，只逛了2个区域，其他区域根本就没有时间去逛。逛完市场，我给自己留了半天的时间过来游西湖。来到浙江省，怎能不游西湖呢？西湖是我比较喜欢的景点之一，因为我比较喜欢这种有山有水的地方。我2004年第一次来到杭州的时候，我就被这个西湖的美景震撼到了。我当时非常的羡慕杭州的人民，他们可以生活在这么美的环境下。对西湖有一种特殊的感情的另外一种原因呢，是因为《新白娘子传奇》。我相信很多80后都是看着这部剧长大的，是一部非常美丽的爱情故事。哇，前面就是断桥，就是当年白娘子和许仙相会的地方。我也很想到那里去走一走，但是这次由于时间的关系，只能是这样远远的望一下。下次有机会的话，一定再来去断桥走一下。这一次呢，我是从少年宫坐船到前面的一个小岛上，这个岛叫三潭印月，也是西湖十大美景之一啊。据说这里也是非常的漂亮的。就是前面这个小岛啦，我们的船马上就要靠岸啦。就是这里了，天还下起小毛毛雨，这时候我们得说烟雨蒙蒙，要有点诗情画意。这里有好多好多的小鱼呀、三潭印月是江南水上园林的经典之作，柳堤与曲桥构成田字形格局，使得岛中有湖，湖中又有岛，亭阁楼台冷水倒影，垂柳、睡莲、桐枫、芙蓉等花木扶疏。它又有一个美名叫小瀛洲。这里还有一片小竹林，淋着小毛毛雨，闻着竹林的清香，在这里漫步真的是很惬意。不过这雨下得越来越大了，我得去买一把雨伞。我看大家都拎着那个白娘子的伞，我到前面这个卖纪念品的商店看一下有没有卖的。扇子多少钱？那个孔雀。孔雀那个扇子。哦。这个可以挡雨的是吧？对，可以挡雨。哦，现在这个雨可以哈。那种特别大的。嗯。要不你再给我拿一个扇子啊？我要送人。嗯，要这个吧。要这个，这个也不错，这个也漂亮。嗯，好的。
因为我订了晚上6点从上海飞延吉的航班，所以在西湖上只能停留3个小时，匆匆忙忙的就赶回来了。回来的路上还遥望了一下那个著名的雷峰塔，这次没有机会去了，下次希望还有机会再来一次西湖，下次有机会能登上雷峰塔。我今天杭州到上海的火车票没买上，所以到这边来住一天。这个酒店是这样的，这个是大门打开之后呢，里面有两个房间，一个是楼下，然后这边楼上还有这样一个小门洞，有两个房间。这个是楼上的房间，然后我住的是这个楼下的房间，还第一次住这样的房间。然后这个小房间全都是用密码打开，密码锁。进来之后呢，这边门口有一个小厨房，然后这就是房间。我感觉房间很干净很整洁的。然后这里是个床，然后这边就是个洗手间了，感觉洗手间也很干净，淋浴间、洗衣机，我感觉真的这个房间才180块钱，真的很值得。看一下杭州的外景，就是这个玻璃有一点脏，今天外面都在下雨。这是杭州酒店的外景。既然留下来了，就继续出来玩吧，正好也赶上了杭州亚运会的灯光秀，就跑过来看一下。不过这个灯光秀有一点小失望，没有期待的那么震撼，也没有音乐，只有灯光，天还下着雨，人还特别的多，我走了很多的路才来到这个看台，感觉特别的累。也是也这个方向开过去的吗？你看这个房子，你看都建了吗？就这个呢，就这个。第二天重金改机票之后，我终于赶上航班了，这会儿终于要去见妈妈了。这一路上窗外的风景还挺美的，在飞机上看晚霞还挺特别的，我把这一路的风景给拍了下来。我来养老院看我妈妈。现在老人都在做活动。今天天气不错呀，老人们在外面晒太阳。好，这边有一个小花园，前面还种了一些菜呢。到外面来看看，看看这个老人院的菜园。这边应该是老人的吸烟区，然后这边有一个球场，这里种的葱。那是什么果树？不认识。大葱啊，直接拔了就可以吃了。参观一下你的菜园子，这是韭菜吗？啊，韭菜啊！哇，好香，有股韭菜味儿。嗯，闻到了。这个是大白菜吗？大白菜是不是？我也不认识。然后对面还有一些菜，你去对面看看。看看这边的菜园，这也是一个果树，然后有一个小亭子，过来坐一坐。这个是香菜吗？哇，这里长了好多茄子啊！茄子，
茄子。哇，硕果累累。这边还有葱。我觉得养老院有个菜园子挺好的，老人们反正就娱乐一下，过来摘个菜什么的。好，这边萝卜，拔萝卜，这是青萝卜。这个养老院每天早上老人们聚集在一起，一起做运动。其实老人们除了他们的身体需要被照顾之外，更需要被关心的是他们的心理。我来到这里之后，发现每个老人都挺孤单的。我为了多陪妈妈，我跟院长申请我住在养老院几天。这几天妈妈真的很开心，但是我也担心我这么一走，她会不会再病一场。我不知道生活在国外的年轻人们有没有遇到过父母养老的问题很难以解决的时候。像有些父母呢，他在国内都有自己的生活圈了，就不愿意来到美国。像我妈妈呢，我是想把她接过来，因为我父亲已经去世了，她一个人在国内，但是她现在的身体情况非常的差，没有办法坐飞机，我只能把她先安顿在养老院，身边呢也没有什么人可以照顾她，我们一年有回不来几次，每次想到她的时候呢，真的是很揪心。我也想搬到国内来生活，跟她一起生活，但是美国又已经有拖家带口了，也是很难离开的，真的很揪心。我这几天呢，先住在养老院里边，这个是养老院给我安排的一个房间，离妈妈近一点。一进门这里有个洗手间，这里住人的时候是按那种拉门的，现在这房间是空的，所以没有门。然后这边有两张床。而这里呢有一个小的洗碗的水池子，上面还有可以摆碗的架子，还有衣橱。然后呢这边还有个小冰箱、小桌子，还有个电视。这个养老院的环境说实话挺干净的，然后设施什么的都还挺齐全的。今天陪妈妈过来做牙，做牙挺费时间的，要来来回回好几趟诊所，平时也没有办法拜托谁帮忙带过来，只能是我过来之后陪妈妈过来做。不过这个医生挺好的，他保证我不在的时候，如果我妈妈牙有什么问题的话，他可以去养老院登门给修理一下。没事，我就到农贸市场逛一逛，来怀念一下我的童年。现在是秋天，葡萄特别多，这个葡萄又大又新鲜，看着就好吃。还有这个香水梨，这可是我小时候最爱吃的，我当时的外号还是香水梨。还有这个东北的大姑鸟，大沙果，沙果也特别好吃。这些水果我离开东北之后就再也没有吃过了。这边还有各种咸菜、凉拌菜，都是童年的味道。还有明太鱼哦，明太鱼多钱一袋子？25，大小的话不一样是吧？这个多钱？哇，这里还居然有青蛙，这是拿来吃的。还有东北的油豆角，这也是我的最爱。这些都是朝鲜族的食物。从天那儿能搞？七人。
看这些年糕都是朝鲜族传统的食物，还有一些米酒。我明天就要走了，我不敢从养老院大包小包的离开和妈妈道别，我怕到时候我会哭得不行，所以今天晚上我就提前到亲戚家来住一晚，亲戚就带我到这里来看音乐喷泉，给我散散心。远处这个漂亮的建筑物是俄罗斯人建的游乐场，这个城市是俄罗斯、北朝鲜和中国的三国边界，所以这个城市有很多的俄罗斯人和北朝鲜人，还挺特别的。我的中国行到此就结束了，希望以后能有更多的时间常常回来看妈妈，多尽一点孝心。希望看到视频的你们也能够有时间更多的陪伴你们的家人，感谢你们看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